玩足球滚球最怕的不是不进球，而是纠结到拍断大腿的两种结局，要么犹豫半天不敢出手，眼睁睁看着进球窗口溜走，要么脑子一热冲动下注，辛苦攒的米全打了水漂。直到挖到这款足球预测工具，滚球玩家专属的收米外挂，直接帮你解锁连红赢米模式，再也不用当任人收割的冤种韭菜。这款足球预测工具最顶的就是专为滚球党量身打造的半场破蛋提醒功能，堪称滚球收益的关键手。遇到僵局，你不用再死死盯着屏幕，掐着秒表猜进球，工具会自动扒拉两队核心数据，再结合盘口的实时波动精准演算，一旦检测到破门概率飙升，立刻通过手机、电脑同步推送提醒，让你在比分打破前精准卡位，稳稳抢占优势。每次出手都有理有据，底气直接拉满。更绝的是足球预测工具的稳定表现，连红根本停不下来，这可不是靠运气瞎蒙，而是靠扎实的数据支撑，帮你避开盘口陷阱，过滤无效信号，只聚焦真正的高概率机会。用过的玩家都反馈，跟着足球预测工具的参考走，很少出现连黑情况，收米节奏稳的一批。不管是大小球玩法，还是让分盘博弈，它都能给出清晰的收米方案，新手也能轻松上手，操作更是简单到离谱，不用你熬夜查数据，啃复杂战术分析，它会把所有关键信息和梳理思路整理得明明白白。你要做的就是跟着题型走，理性选择出手时机，真正实现躺着收米的快乐。不管你是刚接触滚球的新手小白，还是被连黑打击到心态崩的资深玩家，这款足球预测工具都能帮你扭转局势。滚球的核心就是抓准时机，避开陷阱，而足球预测工具正好帮你解决这两大痛点，用破蛋提醒加稳定连红的超强组合，让你收米更轻松，玩得更安心。